巴西贩毒大佬假扮女儿享越狱，面具假发一应俱全，最终被警方识破。根据海外网8月5日得到消息，最近去巴西，一名贩毒团伙头目被抓之后动起了歪脑筋，他企图打扮成自己的女儿，想要越狱，然而准备了面具、假发，甚至是女性的服装，看起来有模有样的，就像是真正的女孩一样，但是到最后却是被警方识破。根据福克斯新闻等诸多媒体报道，这名贩毒大佬名为克劳维诺达席尔瓦，他被关押在里约内卢西部的一处监狱里，因为当天离开监狱的时候表现得特别紧张，最后才发现原来是假冒自己的女儿。到最后这位贩毒分子被识破，未能得逞。根据里约热内卢监狱管理员所发布的照片和文字，图中的19岁美女正是达席尔瓦，戴着硅胶的面具、黑色的假发，戴上眼镜，看起来女人味十足，而且穿着粉色带甜甜圈的 T 恤和紧身裤，但双手已经被铐住。在官方发的另一段视频当中，她已经脱去了面具和衣服，露出了自己的真容，这时候才真正确定是贩毒大佬达席尔瓦。